亲爱的姑娘。大哥，求求你别杀我，我上有8岁老母，下有6个老婆，求求你了。我了个擦，这么屌！哎呀，厉害了，我的哥！别动，小杰！我大哥，给我留100吧！哎呀，起来磨叽！上来留100，大哥！过！谢谢大哥，算你识相啊！没钱了，我操！真是啊，赔了吗？这回来。学姐，这两天兄弟们吃不上饭了，出货。那我他妈能冷吗？那这不他妈都是钱吗？这玩意儿，败家玩意儿。黑猫，你身上有条蛇。我来，嫂嫂，你这不行，还装逼，你妈的，给我操！啊，这咋了？